欢迎走进文言那些事儿。这个视频我们来学习方的动词义和虚词义。先来看一段庄子和惠子划船的故事。庄子与惠子方舟而济于河，方逝时二人言及彼此。庄子曰：吾与汝重量相方。惠子笑曰：然吾之力不足方。方水面有雨，吾方使力，然汝已照树下。庄子曰：非吾力强于汝，时与方至，须速归耳。故事里每一句都有一个方字，接下来咱们就好好分析。从上个视频中我们知道，方的本意为并排的两船，如果将本意直接动作化，就有了并、并排、并列、并行的意思。看左边第一行，庄子与惠子方舟而济于河，这里的方就是并排的意思。整句话就是庄子和惠子把两艘船并在一起渡河。既然是并列并行的船，那大小和重量也应该差不多，所以方又有了相当相等的意思。看左边第三行，庄子曰：吾与汝重量相方。这里的方就是相当的意思，庄子说的是我和你的重量差不多啊。接着看相等的两方，那就应该是很相似的事物，所以互相就可以比拟，于是方也有了比拟比方的意思。看左边第四行，惠子笑曰：然吾之力不足方。这里的方就是比拟的意思了，整句话是说惠子笑道：然而我的力气不能和你比拟。最后介绍一个特殊的动词义，因为方本身有两船并排的意思，这时一条船可能会占据另一条船的航线，所以后来又引申出占有的意思，如《诗经》中“为雀有巢，为鸠方之”，这里的方就是占有了，是说雀的巢穴鸠占有着。以上就是方的动词义了。方的本意虚化之后有介词义和副词义，方作介词也可以表示行径的状态，正、正当。左边第二行，方逝时二人言及彼此，这个方就是正当了，整句话就是正当这个时候两人说起了彼此之间的事。说完了介词义，咱们再来看看副词义。方在表示时间状态的时候可以表示之前发生的事儿，就是方才刚刚的意思。看左边第五行，方水面有雨，其中的方就是刚刚的意思，这是说刚才水面上有片小岛。那如果是表示正在发生的事儿，就是正、正在了。看左边第六行，吾方使力，然汝已照树下。这里的方就是正要的意思，而照是名词做动词，划船的意思。整句话就是我正要使力划船，你就已经划了好几下了。如果是表示将要发生的事儿，方就引申为将、将要。看左边第七行，庄子曰：非吾力强于汝，时与方至，须速归耳。这个方就是将要的意思，整句话是说庄子说并不是我的力气比你强，实际上是大雨将要来了，得赶快回去啊。好了，方的动词义和虚词义就讲完了，下面再来复习一下。方的本意为并排的两船，有本意引申可以有动词义，并、并排、并列、并行。并列的事物大致相当，所以又有相当相等的意思。继续引申，当又有比拟比方的意思。最后一个引申义就是占有。这些就是方的动词义。方的虚词义分为介词义和副词义。介词义有正、正当，副词义有表示发生过的方才、刚刚，表示正在发生的正、正在，表示即将发生的将、将要。怎么样，都记住了吗？左边这些就是上个视频里我们讲过的方的形容词义和名词义。好了，关于方的那些事儿就全说完了。下个视频要出现的是玉，咱们不见不散。